高雄全新的音乐季 Takon Rock， 11月17、18就在高雄港三号船渠新鲜登场，用最贴近海港的距离欣赏国内外重量级艺人与乐团连番接力表演，还有针对草原、海港、河岸等环境特色集合丰富多元的游乐与互动体验，邀您一起来享受音乐，尽情狂欢，让整个高雄港都是我们的 Takon Rock 音乐季。以上广告由高雄流行音乐中心提供。